子章句下时，伯归曰：“吾欲二十而取一，何如？”孟子曰：“子之道，莫道也。万世之国，一人逃，则可乎？”曰：“不可，气不足用也。”曰：“弗莫。”五谷不生，唯属生之。吾臣郭公事宗庙祭祀之礼，吾诸侯必伯庸孙，吾百官有司，故二十取一而足也。今居中国，去人伦，无君子，如之何其可也？陶以寡，且不可以为国，况无君子乎？欲亲之于尧舜之道者，大莫小莫也；欲重之于尧舜之道者，大节小节也。